台湾女星小 S 家有三千金，其中遗传到妈妈独特幽默基因的徐老三超受网友欢迎。近日恰逢徐老三的生日，妈妈小 S 精心准备了生日趴，现场布置梦幻到不行。之后小 S 在微博晒出全家温馨合照，并写道：徐老三五岁派对。照片中徐老三身穿粉色上衣，扎着可爱的小辫子，被妈妈抱在怀中，在镜头前仍不忘吐舌搞笑。不少网友看到照片后纷纷评论称：五岁了，时间真的好快哦，转眼徐老三五岁了，生日快乐徐老三，三个女儿越来越漂亮了，女大十八变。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